走慢一点嘛，我快跟不上。你别跟着我，真是狗皮膏药。干嘛那么生气？吃一口。吃什么吃啊？还有脸吃？都是因为你，害得我这样不男不女的，还差点被发现。要是被父皇知道了，我小命就玩完了。既然娘子不喜欢，我帮你脱了这身衣服便是了呀。你害不害臊啊？我告诉你，我以后再信你一次，我就自绝于天下。那正好呀，我带你逃回月齐，我们一起私奔。就算太阳从西边出来，你也别想称心如意。啊，我。哎。既然遇见了，就随一起去看看这七巧街吧。是。这乞巧节果然是热闹非凡呐。此乃皇恩浩荡，恩泽天盛，这黎民百姓才得以如此惬意的生活。这乞巧节原本是富人祈求至巧的日子，后却变成了有情人相会的日子和天下才子佳人想要偶遇的日子。荣爱卿，你以为如何呢？臣以为这倒也是个成双成对的好日子。是啊，多么好的日子，老了消受不起了，陪朕去那边坐坐吧。是。嗯，坐。姨娘，你知道吗？这乞巧节热闹着呢。哎，对了，那边有一家很好吃的点心铺，我带你去尝尝。不想去。哎，你别跟着我。啊！就在那边。刚刚穿绿衣服那个人怎么看着这么眼熟啊？哎，你别说哈，还真是有点面熟。在哪儿见过呢？可就是想不起来在哪儿见过。